有网友说来福来财跟着我太受罪了，里面应该铺暖和点，吃的也不好。我太难了。这期咱们就来解决温饱问题。有网友私信我让我买狗粮，还在评论区喊话品牌方给我送狗粮。这2天真的有个叫诚实一口的品牌给我寄了东西，咱们赶紧打开看看。诚实一口送的狗粮是他们的新品，叫 N33 Plus， 看着很有营养的样子。这个狗粮里面有很多冻干，而且价格也不贵。这2个家伙吃的太开心了，谢谢诚实一口送的狗粮。我的妈呀，这还甜起来没完了！你俩吃狗粮之前可是刚吃完饭啊，不知道的还以为饿了3天了。行了，你俩别吃了，下次网友让你俩吃的时候再吃吧。